You and I。来，每个人起个小名吧。小佛，不行不行，自己名，小陈，比如说。阿伟，帅！你叫怎样？那我叫华鼠。啊，华鼠，洋吧，就洋洋吧。月，钱，深，哇，那天天叫我的名字。那我叫旺旺。喵喵喵吧。星星，我叫汉语。伟伟。你是果果吗？伟伟可以，伟伟，你叫什么？伟伟，伟伟可以，伟伟。我叫写汉语啊，我叫站在伟伟，我记得咱们站在伟伟。你是什么？你是前天还是跟啊？要用自己的名字啊？对啊，星星啊，星星啊，来啊，来，三二一走，蹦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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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蹦完，嘻嘻蹦，来，快点上去。那就你开始吧。啊，好啊。伟伟蹦完，星星蹦，星星蹦，星星蹦完，月蹦，月蹦完，洋洋蹦，顺着蹦，完，星星蹦，星星蹦，再蹦，星星蹦，星星蹦，月蹦，来跳跳，咱们跳跳。好，来。他都知道自己的名字，其实是算你是挖坑的，这个是算了，这个他俩都出来了，知道你们汉语，然后深，可以这些洋洋，来吧。好，谁先？你先吧，伟伟蹦，顺着蹦，顺着蹦，月蹦，月蹦，洋洋蹦，还有蹦，还有蹦，行，还可以呀。伟伟蹦，完深蹦，深蹦，深蹦，洋蹦，洋蹦，月蹦，月蹦，顺着蹦，顺着蹦，深蹦，深蹦。为什么要玩这个游戏呢？因为我的新歌叫做《月光》。